是在地新闻，后来乡亲啊，咱继续要来讲，有钱人拢住伫倒一条台北捷运的边仔咧。根据着财政部所公布的2021年综合所得税申报资料，讲这个文湖线沿途的居民中位数的收入偏悬，其中以剑南路站附近的区域收入上悬，收入的中位数高达到95.6万。啥是中位数咧？就是甲一组的数字为小到大来做排列，上中迄个数字就是中位数。倒一个捷运站的人求财前上有效，望元宝，望甲赚大钱。财政部公布2021年综合所得税申报的资料，伫捷运文湖线沿途的人中位数收入偏悬，其中以剑南路站附近的上悬，双北各捷运站收入前5名地区，冠军是文湖线的剑南路站，收入是中位数95万6。是双北捷运站上悬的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的厝嘛伫遮，信义淡水线大安森林公园是第2名。南港展览园区、南港展览馆是排第3、4名，南港火车站第5名。最主要它是在这个大直特区，那大直特区的话，它有很多就是属于这种比较高收入的这个受薪阶级会选择买在这里。那最主要的话，它也靠近这个内科这里，所以有些内科它可能高阶主管他会选择居住在这边，因为它平均薪资会相对比较高一些。收入相对较低站上低是中和新路线的富台站37万7。淡水站是尾2名。跟周边的结构可能会有一些比较大的一个关系，因为福大毕竟也是属于这个大台北地区的一个名校，所以周边的话呢，可能他会做一些就是房屋租赁啊，或者是学生租屋族会相对比较多一些。那么另外的话呢，福大周边呢也有这个夜市商圈，所以做生意的这个人口比例呢，可能也会相对比较高。它可能在报税上面的话呢，就比较不太容易统计到，这也可能会是影响的一个因素。专家表示讲，有好嘅人是点点食3碗公半。另外，财政部嘛解释讲，这捷运新站点的样本数较少，所以讲正确度可能比较较低，无遐准。所以讲，这个统计参考就好。Hello， 我是庄宇杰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